伫遮咱来共读上帝话语，咱来掀开圣经，有2位，第一位是哥林多前书13章第4节，听是坚忍的、坚忍的、仁慈的，有听就无嫉妒、无自夸、无骄傲、无做无好的事、无自私、无轻易来受气、无记牢别人的歹。朋友啊，毋通为家己来报仇，宁可互上帝的受气、愤怒来替你伸冤，因为圣经讲，主讲，伸冤在伫我必要报应。圣经又搁讲，如果你的受得枵，你就互伊食；伊若喙焦，你就互伊啉。你安尼做，会互伊感觉真见笑。所以毋通互歹所胜。爱用好来胜迄个歹的，愿上帝祝福家己的话，咱听上帝这话会行的人有福气。即只咱要来请咱本堂的主任牧师、卓进的牧师来传讲信息。伊的信息是《爱的真谛》的系列第3讲，爱是温足。咱用恭敬的心来领受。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顶回有讲过，听是恒久忍耐，就是听是够宽容。咱今仔要讲，听是慈悲华语的圣经翻译做听是温足。所以你感觉讲，咱这系列的讲章实在是太重要，因为伊毋是单单是一种知识，伊是咱每一个人生命的功课。所以牧师期待大家用心来领受。而且伫咱生活中间不断去操练，互咱的生命哪来哪合伫上帝的心意。要领受上帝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恳求你帮助阮，互阮会当透过你的话，搁一遍得到更新甲改变。也互阮每一遍咧领受你的话过程中间，主你着切肯内住伫阮心中的圣心。拍开阮信心的目睭，互阮会当晓悟你话语的奥秘，也伫了解实行的过程中间，恳求主你帮助阮，互阮用阮的性命，将你的价值实践出来，来荣耀你，来祝福人。主啊，阮即时要领受你的话，求你帮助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题目是听是温足台语的圣经翻译做听是慈悲。保罗先生伊安尼讲听是恒久忍耐，搁有温足。台语汉语本是翻译做听是饶宽容，搁慈悲。为什么要安尼讲？因为咱顶回咧分享这个恒久忍耐这个信息的时阵。咱感觉讲恒久忍耐是一个真重要的功课。敢讲这个恒久忍耐、饶宽容，也无够野，成全真正的听，佮加上别种物件。当然是安尼，咱来明白，恒久忍耐是讲饶宽容，只是听表现的一个部分，伊袂当完全迄个听，因为听实在是上帝互咱一个足大的恩赐，也是一个足大的操练的功课，所以听有真侪无共款的性质，这所有的性质来合起来，才会当成全完整的听。所以咱今仔要来学习听的第二个性质，就是听是温足。温足这个字的原文是 Christotes， 这个字一般来讲，伊也当翻译做良善，但是伊的意义非常大，有真侪无共款的意思。咱伫圣经中间看伊捌翻译做慈悲、仁慈、良善、甜蜜，甚至也翻译做慷慨，翻译做大方。所以这个字有真丰富的意义。特别伊伫圣经中间，伫无共款的所在，伊会做无共款的翻译。有几个较特别的所在，无需要大家提醒。伫这路加第5章39节中间，耶稣讲：无有人啉过旧的酒了，搁想要啉新的酒，
伊总是讲旧的酒较好。吼，即个较好的意思是讲，足好啉，吼，足纯足水，吼，的即个酒。啊，即个字就是用咱今日所读的即个温泉即个字啊。所以温泉即个字，嘛通去形容迄个酒诶真好、真水诶即个味。吼，啊，搁有咱常常读到马太11章诶30节，耶稣讲：我诶担，吼是快，我诶担是轻。吼，即个华语诶圣经翻译做：因为我的轭是容易负的。吼，即个容易，吼，我诶担真容易背。就是这容易，就是温泉啦，吼。啊，其实吼，你若看新翻译的台语圣经，伊翻译做适合，因为这个字吼，原本就是讲这个牛咧犁田的时阵爱派一个担。啊，这个担吼，伊若无适合这个牛的身体吼，伊常常这牛咧拖起来真艰苦，拢会磨破伊这后壁这个皮肤。啊，若做了真适合，伊咧在即个田的过程中间，就真好势吼。啊，所以即个字吼，翻译做适合。啊，其实伊甲温泉是相反的字。啊，耶稣用即句话来讲吼，来到耶稣基督面前，伊所承受的温泉真大真大，所以咱每常袂感觉有迄个背重重的感觉。啊，所以总共来讲，温泉这个字吼，本身是一个真丰富、真美好的字，伊用伫形容一切真水的代志。特别保罗先生常常用温泉来形容上帝美好的本性。特别保罗伊用这个字吼来形容上帝对罪人迄个满有恩典的态度甲行动。譬如讲，咱看两位的圣经，第一位。伫罗马书第2章第4节，保罗先生讲，也是你表示伊丰富的温泉、宽容甲行忍。你毋知影上帝温泉是要领你悔改，所以保罗先生用这温泉，伊讲上帝用温泉来带领咱正罪人来悔改。咱若看以弗所第2章第7节来讲，是要将伊极丰富的恩典，就是伊伫基督耶稣内底，咱所施的温泉，显互后来的世代看。所以伫遮保罗先生咧讲，温泉是上帝本性。咱顶回有讲即个无快快受气的，讲恒久忍耐，这是上帝本性。相反，温泉嘛是上帝本性，也就是讲，上帝不断对罪人的宽容，而且伊毋是干那忍耐宽容。伊搁伫即个宽容的过程中间，受了阻碍的疼。所以因为上帝有即款的本性，咱今日真做上帝的囝儿甲查某囝，咱应该爱学习上帝即款的特质，用温泉来宽赦别人。所以咱看见着保罗先生伊安尼讲，伊讲疼是讲忍爱是恒久忍耐，搁有温泉。而且忍耐甲温泉两个人常常连做伙，但是这两个事要是有无共款的点。咱顶回咧讲这个忍耐是消极讲一个人无受气，面对别人来糟蹋、来攻击，这个时阵伊无虽然有报复的能力，但是伊无要报复，就是伊忍耐，会当忍掉无受气。这温泉的意思搁较进一步，温泉是讲，毋是干那忍耐无报复尔，伊搁积极去用好来赢过歹，不但是忍耐，搁宽赦，搁用仁慈来对待得罪咱的人。所以圣经内教是讲，爱恒久忍耐，以外个积极，爱搁有温泉，用温泉来对待所有的人。特别是歹款待咱的人，因为上帝就是安尼嘛。无输估计的，大家都真清楚。上帝面对所有的罪人，咱上帝疼咱，但是咱常常违背上帝的心意。所以上帝咧忍耐啦，
上帝忍耐暂时无生气，无审判咱，互迄个审判的时间延后，伊一直咧忍耐。伊毋是干他忍耐尔，上帝阁有积极的作为，伊差派先知、祭司、规约真济遮的伟大人物来甲咱苦劝，甚至到落尾，上帝阁将伊的独生子耶稣基督赏赐互咱。目的是伊伫忍耐的这段过程中间，用温柔对待咱，互咱有一个悔改的机会。希望透过耶稣基督来拯救咱所有的罪人。所以忍耐就是安那，就是恒久忍耐，阁爱有温柔，因为上帝就是恒久忍耐，阁有温柔的上帝。所以咱来透过这个学习操练，来成全上帝伫咱每一个人的心意，成全上帝伫咱每一个人生命中间的计划。当然，这毋是一件真简单的代志。所以牧师今日有3项提醒，咱做伙来学习。第一项，照里面来看，温柔就是宽容温泰对着咱的人。咱知影，咱生命中间有时阵会拄着一寡人，特别常常爱糟蹋咱，爱攻击咱，甚至迫害咱。咱面对这款的对着，咱拢会真生气对无？咱拢忙赶紧来消灭。那一般人的方式就是安那，伊若歹款待咱，咱嘛用歹去对待伊嘛。伊若咱攻击，咱就来报仇。但是咱想看觅，那报仇敢会咱解决这个问题？咱对这电视剧中间，咱就常常看出有真侪电视剧咧表明讲，这个人向歹款待向攻击，然后伊报复，报复了吼，这个人，互咱报复的这个人，可能佫去带佫较侪人来攻击咱，来报复咱。然后咱嘛佫毋甘愿，佫招一群人去来攻击，来报复。到落尾，报来报去，人讲冤冤相报无时了，永远无法度解决这个问题。我来挖一目睭，你来挖2粒目睭；我来抬一个耳孔，你来抬12个耳孔，永远无法度解决这个问题。所以牧师今日要甲大家讲，有一个消灭对敌上介好的方式，就是咩来消灭？就是用温柔来款待伊，用温柔将伊对咱的对敌变成做咱的朋友。当然，这是一个真困难的操练，但是伊是唯一会当解决问题的办法。所以咱拄则所读的第2段经文讲，亲爱兄弟，毋通为着家己申冤，宁可互上帝的生气替你申冤。意思讲，申冤是上帝的代志啊，因为圣经有安尼讲嘛，讲申冤在伫我，我得较报应。所以申冤甲报应，这是上帝的代志，无需要咱去做。但是咱爱做的是啥？你对着若枵，就互伊食；伊若喙焦，就互伊啉。因为你安尼吼，咱好本的圣经翻译做，你安尼行吼，就是将火炭吼贴伫伊的头壳顶。咱想看觅，若火炭贴伫你的头壳顶，你会感觉安怎？你感觉讲哇，足烧啊！个流汗对无？会感觉足歹势的意思啊。意思讲，当一个人歹款待咱，但是咱用好，伊拄着困难的时阵，咱用好来款待伊，伊家己感觉歹势，伊家己会反省讲我都用遐尼歹去攻击这个人，无想到这个人伫我有困难的时阵，竟然阁用遐尼好来款待我，伊会反省啦，伊会反省。所以圣经人讲，你袂当互歹赢过你，反倒当爱用好来赢过歹。检采有人会想讲，牧师啊，你这伫教会讲会使啊？这社会都毋是安尼，这社会遐尼困难，我若好款待我的对敌，若无来消灭若无来讲真正用报复的方式来消灭，安尼有一天伊会起来攻击我，这人无面皮遐尼厚，无可能家己感觉歹势。请大家毋通袂记住，拄则咱有读到这段经文，申冤在伫上帝，报应在伫上帝。有一天会审判，审判的代志是上帝去做，无需要咱烦恼。所以咱只要记得耶稣基督互咱的教示，
伊讲耶稣基督讲，一般的律法是讲啊啦，爱听你的朋友，怨恨你的对敌嘛。但是我甲恁讲，爱听恁的对敌，而且为着迫害恁的人来祈祷，安尼恁才会当做天父的囝儿甲查某囝。咱若用歹去款待咱的对敌，一般人拢是安尼嘛，连歹人嘛是安尼做。但是耶稣基督要求超过这，咱爱用好去款待咱的对敌，安尼才会当符合，才做天父上帝的囝儿甲查某囝的身份。当然这是真困难做的代志啊，但是因为困难，所以耶稣基督较要求咱。我试甲大家分享一个见证。咱看到这张相片哈，无真清楚哈。咱看到伊是一个少年人，伊叫 Jonathan， 伊是对英国来到咱台湾。伊是受到这个 CWN 的世界传道会差派来台湾的宣教师。伊伫1991年来到台湾，伫新学院教英文一冬的时间，然后就被派到这个屏东大专中心去做服侍工作。因为迄个时期我住伫台南大专中心，所以小可有甲伊接触。捌看过伊几届伊人真温柔，说人真管大真缘投，但是人真温柔真谦卑。伊来台湾主要的工作，因为也未接受完全的神学训练，所以伊是带英文的查经班甲英文班尔，来讲教英文。伊来台湾一段时间了，伊发觉讲，其实伫台湾教英文的外国人真侪啦，所以台湾真正需要毋是一个外国人来教英文，台湾真正需要的是福音。所以伊捌对当时阵甲伊同工的这吴家林牧师讲，伊毋茫讲伫屏东大专的服侍一冬的工作结束了，伊会当去到英国的所在继续读神学院，然后正式用宣教师的身份来到台湾，是宣教，毋是教英文。因为伊对台湾的文化真有兴趣，嘛真爱台湾这个所在。伫1993年的3月31日，伊照往例，伊往这个德产教会要去教英文班。伊翘倒摆，一个路林，突然间有一个后壁有一个啉烧酒醉的人，伫后壁来弄咧。弄了伊人飞起来，弄到这台车了，拢落落去这个边仔的田花，这个路面甲这田花拢总有2公尺，迄是水田。后来伊就泊伫遐3点钟了，较向发现。伊发现嘛是一个奇迹，就是讲有一对夫妇拄好要停车来替伊的囡仔泡牛奶，要来这村的水倒掉的时阵，行到路边才发现讲，迄田花内底泊一个人，才赶紧拍电话叫救护车来送去病院，但是已经无法度，已经过往去。后来法医去检查，确定讲，伊其实毋是去互车弄死的，弄伫个时阵昏去尔，伊是去互迄水淹死的。所以意思是讲，若这弄着的人会当马上落来救起来，来送去病院，可能伊袂发生这死亡的代志。伊的爸爸妈妈对英国接到这个消息了，马上赶来台湾。有接待伊的这个吴牧师，伊讲伊毋知影对伊解说伊讲伊嘛无法度了解讲为虾米有人啉烧酒醉了，佫会当开车，开车弄着了，佫会当无负责任安尼走去。吴牧师讲伊毋知影，因为解说讲其实即款的代志常常伫台湾发生。咱想看觅，如果是咱家己的囝，去到别个国家去做服侍，发生即款的代志，咱心肝会安怎想？咱心肝会有遐尔艰苦，有遐尔怨愤，讲为虾米会互即款的代志发生？咱会安怎去看待即个国家的人，甲即个国家款待外国人的款式？但是，伊爸爸妈妈选择下面。因做2个决定，第一个决定就是将 Jonathan
安葬伫台湾的屏东，因为因几若届甲转纳神联络的过程中间，因拢会当感触到，即个少年囡仔26岁少年囡仔，伊遐尼疼台湾即个土地，伊甘愿要用伊一世人的性命献身伫即个所在，所以伊安葬伫屏东的所在。第二项，即个肇事者被判2年半的徒刑，而且爱赔200万。伊将这200万台票奉献予世界传道会，做对台湾宣教的基金。因为因真清楚，只有福音会当改变这个所在的人。亲爱兄弟姐妹，我常常在想，为什么因会当做这款的决定？因为因真清楚，用万分无法度解决因心中的问题，只有万分会当为别人带来祝福，也会当互咱心中得到完全的投放。当然，牧师明白，这毋是一件真简单的代志。那靠咱家己的气力，当然无法度完成。顶回咱咧讲，听忍耐是恒久忍耐的时阵，咱已经真侪人感觉真困难。我拄着一寡兄弟姊妹讲，牧师你咧讲拢真清楚，但是我做起来真困难。恒久忍耐就遐尼困难，即马搁要用文字来对待歹款待咱的人，当然是搁较困难。所以咱来做一项功课，就是咱来恳求圣神赐了文字的听。因为咱来明白，有时阵咱要听咱亲近的人，可能比较较简单，但是真侪人做起来困难。顶礼拜，干那叫大家起来揽家己的老母，都有真侪人真困难做会到。所以这需要超人，因为咱平常时太少咧做嘛。听咱亲近的人，可能较简单淡薄；要听咱无认捌的人，可能嘛有可能。咱常常咧接待无认咱千分人嘛。但是要用人词来听咱的对着，确实毋是一件简单的代志。但是有一件代志，咱会当学习的，就是咱求圣神来帮助咱。因为文字是圣神所给的规矩的特性的其中一项。咱拢知圣神所给的规矩就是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温慈、良善、信实、温柔、甲准则。所以圣神所给的这粒规矩中间有一个性质是温慈。所以咱恳求圣神内住伫咱心中的圣神帮助咱、支持咱，互咱有这款的气力，因为咱明白用咱软弱的血气，用咱的人性，无法度完成温柔的听。咱只有求圣神帮助咱，互咱愿意用温柔来宽赦别人，特别是攻击咱的人。亲爱兄弟姊妹，旧约圣经中间，咱看见着约瑟的故事。约瑟受伊的兄弟的糟蹋，要来害死。到落尾讲无要来害死，但卖互人做奴才。其实有的信仰的圣经学者讲，卖互人做奴才比性命丧失更加艰苦。做奴才是生不如死啊！佮叫卖去埃及，这个过程中间受到真侪人的歹款待。但是，咱看见着约瑟，伊后来甲伊的兄弟见面，伊会当来报复，但是伊无爱，因为伊伫即个过程中间看出上帝伫即个家庭中间的计划，所以伊了解这是上帝计划，所以伊对上帝遐领受大的亏力来赦免过去歹款待伊的兄弟，互即计划啊，成做一个圆满的家庭。这家伙啊，嘛，伊这家族嘛，领受上帝大的祝福。所以，亲爱兄弟姊妹，这毋是咱用咱血气做会到，咱恳求圣神来帮助咱。最后一点，牧师也要提醒咱，咱咧实践温柔的听的时阵，也爱求上帝互咱智慧啊。因为咱来知，如果若无智慧的温柔，有可能
转变成做愚妄的付出。因为确实，这世间的人的心受到罪的捆绑甲腐化，有可能人会利用咱的疼心来达到伊的目的。所以咱咧实践咱的温主的过程中间，爱求上帝互咱有智慧。咱顶回有讲，恒久忍耐毋是宽容罪恶，相反，温主也毋是放任罪行。咱咧实行温主的过程中间，付出温主的疼的过程中间，咱恳求上帝互咱有智慧，互咱知影安怎做，才会当真正带互歹款待咱的人祝福，也互咱的心无受到万分所捆绑，让得到疼的讨绑。最后，咱也知影学习温主，确实毋是一件容易的代志。但是伫学习的过程、付出的过程中间，真正会当为咱生命带来无同款的影响，是咱会当付出代价来学习的。所以这个时刻，牧师要替大家来祈祷，咱将咱的目睭起来，咱恳求主赏赐咱有温主的疼，来赦免所有歹款待咱的人。如果你心中有背叛，上帝会刺杀咱，你也受到真大的委屈甲攻击，无法度赦免人的事。你恳求上帝赏赐这个温主的疼予你的人，你能将你的手举起来，牧师要特别来你祝福。谢主，好，恁举了，咱就当放落来吼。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无愿意互万分过来捆绑阮的性命。阮真清楚，只有透过赦免，只有透过领受你温主的疼来原谅，阮才会当得到真正的讨绑。所以，阮恳求主你赐了温主的疼，透过圣神的帮助，互阮会当活出充满温主的生命。阮毋简单。够宽容，靠有慈悲的心去对待所有对着阮的人，帮助阮学习这款的功课，赏赐阮快乐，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